我是男主的工具人女朋友，随时等着男主甩了我。左等右等，男主似乎把我忘了。我急了，把他拉到无人的角落，自以为贴心道：不喜欢我，和我分手也没关系的。眼前突然掠过几行弹幕，疯狂尖叫：女配别作死啊！把男主逼疯，他是要把你关小黑屋的。谁不喜欢你啊？他都要爱死你了，你快哄他呀！男主快要碎了。我急了，关小黑屋怎么哄？大脑宕机的那一刻，我上前亲了他一口，这算哄吗？很早之前我就得知了自己是男主陪卷的炮灰女朋友，总有一天男主会甩了我的，所以我尽心尽力地扮演着男主女朋友的角色，每天都等着男主跟我提分手。可直到女主江心如出现，男主还是没有动作。左等右等，我等急了。找到陪卷的班级时，我变得有些局促。我和陪卷谈了半年的恋爱，却形同陌生人，彼此之间顶着男女朋友的名号，却从来没有独处过。直到我注意到了陪卷身边那个叽叽喳喳、欢腾不行的女孩，是女主角，治愈型的小太阳，现在成了陪卷的同桌。我深深呼出一口气，在心底安慰自己，男主一定是太善良，不忍伤我这个路人甲的心，所以才迟迟没有提分手的事。既然如此，那就由我勇敢一把。我挪到了陪卷的教室门口，咬字清晰地叫着陪卷的名字。一瞬间，原本哄闹的教室骤然落针可闻。我紧张地咽着口水。作为一个 I 人，自诩从小到大其他家长口中的乖乖女，迈出这一步，天知道我的小腿已经抖成什么样了。毕竟陪卷是出了名的臭脾气。听到我叫她名字的那刻，陪卷卷抬眸，面色闪过一丝不耐，却在目光对准我的那刻变得神色复杂许多。他似乎很诧然我会主动来找他，但没关系，今天结束以后我就不会来纠缠他了。想到这儿，我暗自窃喜地笑了下。男主应该也会觉得我的贴心吧。陪卷个子高，有要窜到1.9米的架势，好似上节课是体育课，身上运动服还没有换下，他拉链随意拉着，衣服松松垮垮的，里面好像没有穿内搭，露出的半截锁骨让我下意识地吞了吞口水。不可否认的是，陪卷长得真的很帅。他眼睫似鸦羽，细散的碎发垂在他硬朗的眉骨，鼻挺唇薄，那双青墨似的桃花眼分明没时磨变化，我却总觉得里面透着几分愉悦。我把他拉到无人的角落驻足，却发现他一直垂着头，那双漂亮的桃花眼盯着我攥着他的手，不知道想些什么。我立刻松开，觉得自己有些没了分寸。我清了清嗓子，扯着僵硬的笑，率先开了口：陪卷你好，你可能不记得我了，我是几个月前你交的女朋友梦芷。陪卷拧眉，眸色微动，看着我的眼里多了几分探究。他道：梦芷，我的记性莫那么差。我惊诧他能记住我的名字，索性直接敞开天窗说亮话，骤然有些紧张，不敢看他的眼道：裴同学，我知道你不喜欢我，不喜欢我和我分手也没关系的。安静的空间里，裴卷低低笑了声，我乍然抬头，以为他是高兴疯了，乃至刚对上他的眸，心中瞬间被泼了冷水，暗叫不好。裴卷这分明是被气笑了，他双手插兜，似笑非笑，低沉的尾音暗含着别样的情绪，潜藏着危险的气息。他叫着我的名字，很不高兴：梦芷，你要跟我提分手？我下意识后撤半步，脑中轰然空白一片，一只手因为紧张已经把袖口捏到快要变形。这时候，我的眼前突然出现了跟弹幕似的东西，此刻尖锐报名，比我还着急：女配别作死啊！把男主逼疯，他是要把你关小黑屋的，谁不喜欢你呀？他都要爱死你了，你快哄他呀！他要碎了，快哄他呀！你知道啥？你知道他每天偷瞄你，还是知道他是个阴暗小男孩，想把你关进小黑屋？小黑屋，我因为高烧一场，醒来后我便一直都知道自己是男主的炮灰女朋友。虽然不知道具体的剧情，可我含糊知道自己最后会做天做地做空气，把自己做没，并且成为促进男女主之间感情的垫脚石。所以我默默隐身，随时等着男主跟我提分手。可弹幕却告知我要被关小黑屋。我急了，手足无措地看着裴卷渐沉的眸底，他俯身凑近我，一只手往我的后脑勺伸去。我更慌了，男主是不是要把我打晕关进小黑屋，还是要提着我的领子把我暴揍一堵？我的大脑飞速运转，哄？怎么哄？我急得手足无措，脑袋宕机的那一刻，我直接踮起脚亲了下裴卷的唇。裴卷的动作瞬间僵住了，原本平静的神色变得有几分不可置信，瞳孔猛颤的瞬间，我察觉到他的耳尖似乎红得快要滴血。莫等他开口，我先磕磕绊绊地开了口：那个，我开玩笑的，不分，我最喜欢你了，裴卷。因为长着一张乖乖女的脸蛋，几乎是我一服软就会显得很真诚。弹幕又开始尖叫了起来：我的天啊，女配你早这么做，还有女主什么事啊？哟，以后还是大总裁呢，被老婆亲了一下就哄好了。给咱裴大少整不会了都，平时脾气臭得跟什么似的，怎么一看到老婆就装乖呀？我呼出一口气，看着裴卷的模样，大抵是默了弹幕上说的举动，只是他一直盯着我，把我盯得发毛。我扯着笑，又悄悄往后撤了点，随口问：怎么了？他眼神真诚，语气依旧寡淡：没时磨，想再亲一次。一上午我几乎都是回游状态。弹幕说裴卷爱死我了，真的假的？我一点都看不出来裴卷有多喜欢我呀。回想起之前，即使是走廊上碰到都不会打招呼的程度，就算裴卷喜欢我，以后也会喜欢上女主的，所以我没当回事，只能走一步看一步。男主总有一天会和我提分手的，一定。为了加快分手进度，晚间放学我主动去找了裴卷，却在门口碰上了我自小一起长大的青梅竹马林玉白。弹幕再次浮现在眼前，纷纷担心道：林玉白，女配喜欢了好多年的渣男，别呀，女配不是去找男主的吗？别被男主看到了呀，快走，少爷可容易醋了，女配别理他呀。
少爷看到了又要阴暗爬行了，哈哈哈哈哈！林玉白率先和我打了招呼，眼底闪过一丝不屑。孟芷，你怎么知道我回国了？我妈告诉你的，还特地到这所学校来蹲我，似乎是很多年没见了。见到他我还有一丝恍惚，我当然不知道林玉白为什么从国外又转到这个学校，只记得初中那会儿我同他表明心意时，他淡然地笑着拒绝。抱歉，我不喜欢乖乖女。我没有因为他突然的出现而表现出过多惊诧，亦或者怎样，只是时不时地看着陪卷的教室，有些敷衍地回应他。我一直都在这所学校，不过我现在有事，你有什么事能以后说吗？林玉白大抵没想到我会是这种反应，毕竟初中时候的我喜欢他到了狂热的地步，甚至因为他一句不喜欢乖乖女，差点跑去学坏。他笑容僵在脸上，刚开口，孟芷，你这是在跟我生气吗？当年我为了乔西出国没有告诉你，你至于？我看到了不远处那道修长高大的身影，同林玉白擦肩而过。裴卷，你要去干什么？我得跟着裴卷，制造他和女主相处的时机。他眸中的情绪翻涌，回道，我去买药，脸色很臭，口气里带着不爽。我诧异道，你受伤了？他平静地指着嘴唇那道细小的伤口，挑眉有些戏谑。这里被你咬的？骗人，我分明没有咬他。我尴尬片刻，裴卷的视线却一直停留在远处的林玉白身上，像是在挑衅。谭木出来凑热闹，男主的眼神在挑衅男配呀，爽死了吧裴大少。男配的脸色难看得跟吃了什么一样。女配好棒，远离渣男。出了校门后，我看到了惊慌失措在门口踱步的江心如，她抬头见到了裴卷的一瞬间，好似看到了救星般，随即走到了裴卷跟前。裴卷，我最近有人找我麻烦，你能不能送我去兼职的地方？我害怕。我心中大喜，男女主独处的时间我再待下去就不礼貌了。裴卷没说话，只是下意识地盯着我看，漆黑的瞳孔里映射出我的身影。我体贴道，我想起来了，我刚好有事，你们聊。我迈腿就要离开，下一秒裴卷捉住了我的腕骨，他深吸了口气，有些恨铁不成钢道，孟芷。他话没有说完，远处的两道身影突然凑了过来，其中一道清亮声中带着几分欠揍的调侃，孟芷，你是孟芷？楚言，他是不是孟芷？说罢他肘了肘身边的人，我看清楚两人是裴卷从小的玩伴文寻和楚言，可他们怎么会认识我？还一脸激动。我和裴卷谈恋爱的事情几乎没几个人知道，裴卷也绝对不可能主动把这事说出去的呀。谭木再次跳了出来，哟，好兄弟在人群中第一眼就认出了我媳妇，这桥段你熟吗？裴大少，估计我们男主悄咪咪跟好兄弟提了好鸡嘴了吧？虽然江心如是女主，但少爷喜欢的始终是女配呀，最后也没和女主在一起，我哭死。女主好奇怪啊，原剧情里她有这么主动吗？为什么我感觉很奇怪呢？裴卷扫了两人一眼，没什么反应，倒是在看到我诧然的目光后，有些心虚的红了耳尖。江心如先默忍理他，有些尴尬，她咬着唇慌张道，裴卷，之前你帮我赶走那群欺负我的人，我很感谢，他们都以为你是我男朋友，最近才没有来找我，所以能不能你好人做到底，再帮帮我？谭木的画风逐渐不对劲，我捕捉到了几条有用的。江心如性情大变啊，原著里她一直是大大方方的来着，女配别走啊，不要把男主甩给其他女人啊。江心如明显不对劲啊，女配真是木头疙瘩呀。小黑屋就位，愣神之际，我对上了江心如，看着裴卷可怜兮兮的眼，3分倔强，7分委屈。裴卷，你说句话好不好？我颤颤巍巍主动牵起了裴卷的手，听说他很反感别人碰他，所以我尽量话说得快些，确保他不会当着众人的面把我的手拧断。不好意思啊，裴卷是我男朋友，我们今晚要去约会，可能帮不了你。说罢，我刚要松开裴卷的手，他却反握住我，十指紧扣。谭木再次滚动，纷纷夸奖我，女配上道啊，少爷装什么呢？脸都要笑烂了吧？哎呦喂，牵着老婆的手都不敢用力，今晚还洗手吗？我看着谭木，着实觉得夸张。裴卷现在分明是一副懒洋洋的表情，哪里是高兴的脸，都要笑烂了。楚言这时候又猛地肘击了下文寻，震惊的眼都要瞪出来了。我操！接着他看着令他陌生的裴卷，指着他的鼻子愤愤道：“你是谁？现在从我兄弟身上下！”身边的文寻顾不得半边被肘出淤青的胳膊，反手捂住了楚言的嘴，任他呜呜咽咽。江心如看着眼前这一幕，只觉得难堪到极致，他的面色骤然苍白，眼底划过一丝冷漠。直到现在，裴卷才开了口，挑眉，语调里带着些许愉悦地问我：“约会？”这本来就是搪塞江心如的理由，可裴卷是不是当真了？我被吓得背后直冒冷汗。江心如眼看着气氛僵持不下，只得怨愤地离开。裴卷的手一直未松开，拉着我就要走，甚至莫顾得上和他的2个好兄弟道别。倒是楚言愤愤地切了一句，嘴里嘟囔着什么。文寻再次捂住他的嘴，眼神冷漠道：“闭嘴，你又想挨他揍了。”楚言这才讪笑闭了嘴。裴卷送我回家，路上原本沉默的他突然开口，我被吓了一跳。孟芷，今天为什么来找我？他显然察觉到了不对劲，我的脑中飞速运转，想了半天也莫找到合适的借口。他继续道：“你今天很奇怪。”我像是被逼问的有些急了，胡言乱语。因为我喜欢你啊，女配，你真的别说了，我怕你再说一句喜欢他，他就要立了。女配宝宝，保护好自己，总觉得男主要把你吃了那眼神。我尖叫发疯，孤勇城区，顺便搬来了民政局。谭木显然说的很多，因为裴卷的眼神滚动着，好似滔天巨浪，攥着我的手也更用力了。他什么动作也没有，好似在隐忍，只是道：“孟芷，喜欢我就别松开我。”到了家门口，好巧不巧，
撞上了林玉白，他手里抱着个箱子，看到我眉眼弯弯。梦芷，今天见到我还走得这么着急，这是男朋友吗？林玉白把问题突然对准了裴娟，裴娟没说话，直接忽略了林玉白，压根没把他当回事。林玉白表情一致，第一次吃瘪，他不想自讨没趣，又捅我道：对了，叔叔阿姨还没来得及和你说吧，今晚我和乔西都会来你家吃饭，盒子里是我从国外带的酒，一瓶也就50多万，你可不要嫌弃呀。林玉白语带调笑，虽然嘴上说着要我不要嫌弃，可分明莫觉得这酒便宜。他刚回国，什么都不太清楚，加之家中在 A 市一直都属于极有话语权的，他自然会用惯用伎俩来无形打裴娟的脸。先前我喜欢他那会儿，他拒绝我的告白，却不允许任何人靠近我，每每如此，都是用自家的权势羞辱每个男孩。我扫了眼裴娟，反应淡淡的，似乎都没怎么注意林玉白说的话，只是盯着我的脸愣愣发呆。林玉白见裴娟这反应，口气一噎，脸色也不太好，现无人搭理他，只得憋着一肚子气进了我家。我笑疯了，哈哈哈哈！林玉白炫耀个什么劲呢呀？男主家随便拿出一瓶酒都够买你这一箱的，哈哈哈！林玉白在炫耀，可是男主完全没有 get 到，因为男主压根不觉得这是可以值得炫耀的，哈哈哈哈！我服了男主那痴汉样，一直盯着女配，是不是越看女配觉得她越可爱？哈哈哈！好吧，我低估了裴娟家的实力，想到乔西一会儿要过来，我心中暗暗不祥，随即扯着裴娟的袖口。他见我有话要同他说，俯身凑到我跟前，我声音低低道：今天谢谢你送我回家，天色也不早了，你先回去吧。从小到大，乔西只要见到我身边有男孩，第二天绝对会把人霍霍。我实在不想裴娟遭此毒手，哪知裴娟却不乐意了，口气冷冷地同我开口：梦芷，我在这儿耽误你约会了？我听得太阳穴直抽抽，一时无语凝噎。不是，男主你什么脑回路啊？我的头都快摇成拨浪鼓了，他却一副被辜负的怨妇模样。说实话，我有点磕你俩了。他转身就走，我刚要去挽留，突然瞥见了从另一道走来的身影，是乔西。我顿住脚步，急得在原地转圈，脑子快炸了。餐桌上，我爸妈一个劲的给林玉白和乔西夹菜，还不忘寒暄：你们俩这都多少年没回国了呀？可不是，小芷和你们从小青梅竹马一起长大，你们走的那段时间哭哭啼啼的要跟过去，最后又赌气的不去了，哈哈。我刨着饭的手一哆嗦，最后无力的解释：年少不懂事。乔西在我爸妈面前一直是富好学生的模样，此刻正冲着我爸妈笑得纯良。是呀，当初只是我想要出国来着，都怪玉白非得跟着，不然也有个人留在国内陪陪阿芷。林玉白似是因为刚刚在门前的事一直心情不太好，找到机会开始噎我。小梦芷现在长大了，有自己的想法了，先前还开玩笑说要嫁给我呢，转头就有了自己的男朋友。我饭也不扒了，猛地把嘴里的饭吞下，双眼瞪得圆溜。没想到林玉白这魔不讲武德，我难得对林玉白咄咄逼人，你只比我大6个月，叫什么小梦芷？檀木跳出来贺喜，天呐，女配宝宝成长了，远离渣男。吃着碗里看着锅里的男主，听到这话能把他暗杀了，哈哈哈！对了，男主现在不会偷偷的躲在被窝里哭吧？哈哈哈哈！我爸妈纷纷转头看向我，看我的眼神里带着几分探究，可能不明白为什么一直喜欢跟着林玉白和乔西屁股后面的我突然大变样，也不明白一向听话的我竟然谈了恋爱。我毫不避讳，既然林玉白已经扯明了，那我也坦坦荡荡道，我已经成年了，学习也在兼顾，为什么不可以谈恋爱？我喜欢我男朋友，我男朋友很好。我爸妈一向开明，几乎没怎么反对，只是要我别落了学习。林玉白和乔西的脸色倒是不怎么好，一个咬牙切齿地看着我，一个捏着筷子不知道在想什么。直到两人离开时，爸妈要我送他们。门口，林玉白憋了一肚子气，当着我的面揉着乔西的脑袋，颇为宠溺。乔乔，我送你回去吧。我们3个人的家都在这片的别墅区，可能乔西家得步行个15分钟，但特地要送他，实在太刻意。乔西下意识看了我一眼，勾唇语气缓缓道：不用了，我先走了，你多陪陪阿芷吧。为了和你赌气，还交了个男朋友。听了这话，林玉白的心情才好些，没想到下一秒我开了口：我男朋友很好，我不会为了赌气和他在一起。到这儿我就不送了，你们路上注意安全。客套的语气让两人面色一致，不可置信。下一秒，我啪地关了门。昨晚突然失眠，导致自己一直没睡好，一早去了学校，便趴在课桌上补觉。因为坐的是靠窗的位置，有人把窗户拉开，点了点我的胳膊。我醒了，抬头一看，一张笑得放荡的脸真直勾勾地盯着我，是裴娟的朋友，2个人特地来找的我。我出了教室门，楚言面色认真地将我来回打量个遍，不时发出了啧啧的声音。文寻倒是稍微正经些，猛地把楚言推到一边，礼貌道：梦芷同学，今天下午我们有场篮球赛，你有时间的话要不要过来看看？这个我们里包含裴娟吗？楚言这时候又凑了上来，挑着眉剑嗖嗖的。梦芷，你和裴娟吵架了是不是？我想了想昨晚的场景，淡淡出声，有些不笃定。莫吧？楚言声色大了几分，带着相当的笃定。不可能，每次裴娟生气对我都很不耐烦，她很少生气，像这种憋着火的觉得是因为你。她老气横秋的样子让我有了几分动摇。那就是我吧？我脑子疼，裴娟干嘛还偷偷生气？不觉得自己校霸的人设崩了吗？这时候文寻嗨了几声，试图引起注意。我这才发觉自己忽略了他，立刻点了点头道：我会去的。下午的篮球赛裴娟果然在，因为是搞得很隆重，
下午的课让学生们都是自由活动，很多人直接跑去看篮球赛。看台上的人很多，我看着裴卷穿着球衣肆意在篮球场上扣杀，时不时又扔出一个3分。观众席上一阵欢呼，篮球场上却是唉声叹气，尤其是在裴卷对面的文寻和楚言。在楚言再一次被扣杀时，他愤怒地大叫：裴卷，你他妈还是人吗？心情不好也别拿兄弟出气呀！裴卷扯着冷笑，毫不留情地回怼：我乐意，干你屁事。文寻倒是淡定，似乎是很久之前就注意到了在看台上的我，结果可想而知，裴卷赢得很彻底。看着裴卷离开球场，我也下了看台，心中惴惴不安，正想着要不要跟上去，谭木几乎全部都在撺掇：好机会，快去找咱少爷呀！他很好哄的，有什么事说开了。我们少爷昨晚看了800来遍你的资讯栏啊，宝宝，他真的很爱。emo 哥又开始做 emo 哥的兄弟时惨，哈哈哈！我心里有了底气，去找了裴卷。裴卷在更衣室换衣服，我在门口等他，等了好久，其他的队友都收拾完出来了，裴卷还是没有出来。更衣室的门没有关严，露出条门缝，还莫等有所反应，一只白皙的大手突然拉开门，攥着我的胳膊把我拉进去。我进了更衣室，背抵在门板上，心脏砰砰跳个不停。而裴卷的脸离我离得很近，看着他湿漉漉的头发，我意识到他这么慢是顺便洗了个澡，周遭全是他身上散发出来的沐浴露香气，淡淡的，很好闻。哟，难道故意的吧？早就发现了女配，还洗个澡，刚打完球，怕女配嫌弃。女主送的水也莫要，一直盯着女配手里的水，守身如玉呀。我这才反应过来，手里还攥着给裴卷的水。你渴吗？裴卷突然弯腰凑近我，冲着我的脸啄了一下，好听的嗓音带着些引诱。梦芷，下次不用找这种借口来哄我，直接亲我的效果可能会好些。我心头一颤，看着裴卷漂亮的脸，似是要溺毙。我狠狠吞了口水，解释，昨晚不是要赶你走。他点了点头，所以也没给我发信息。我感知到他有在等我的下一步动作，心跟着颤了颤，凑上去咬了口他的嘴唇。裴卷看着很不好惹，可嘴巴却是软软的。他扶住了我的后脑勺，加深了这个吻，直到我的脸烫得吓人，快要呼吸不过来，他才堪堪松开了我，眼里尽是未散的情愫。手中的那瓶水被我丢进他的怀里，而后我钻出他的怀抱，磕磕碰碰的想要逃出了更衣室。要上课了，我来不及了。咚的一声，我的脑袋磕到门板，随即我跟个没事人一样摸了摸额头，继续跑出去。我天哪！女配的脸爆红，男主在偷笑，你们俩原地结婚吧，求求了！因为太丢脸，这几天我几乎是躲着裴卷的状态。可再过几天是裴卷的生日，我这个女朋友总得表示点什么。本来是没想过和裴卷能撑到现在的，所以压根没有想过礼物的事。现在看来，一切都是未可知的。裴卷生日那天，校园里都弥漫着一丝别样的氛围。梦芷早早的就把准备好的礼物，那条亲手做的手链，小心翼翼地装在一个精美的盒子里，还系上一个淡蓝色的蝴蝶结。课间的时候，不少同学都围在裴卷身边，送上各种礼物和祝福。梦芷在人群外看着，心里有些紧张，犹豫了好久才走上前去。她轻咳一声，引起裴卷的注意后，红着脸递上礼物。裴卷，生日快乐呀！希望你会喜欢这个礼物。裴卷看着他，眼中满是惊喜，刚要伸手接过，这时江心如也走了过来，手里拿着一本限量版的篮球杂志，笑着说：裴卷，生日快乐哦！我知道你喜欢篮球，这本杂志可不好找呢。场面一下子变得有些尴尬，裴卷皱了皱眉，看都莫看江心如手里的杂志，直接接过梦芷的礼物，笑着对她说：谢谢你，梦芷，我很喜欢。江心如的脸色顿时变得很难看，她咬了咬唇，委屈地说：裴卷，我可是费了好大劲才找到这本杂志的呢。裴卷却冷淡地回应：我又没让你找，我只在乎梦芷送我的礼物。周围的同学都倒吸一口凉气，小声地议论起来。梦芷有些不知所措，她扯了扯裴卷的衣角，要不也收下江心如的礼物吧，都是同学的心意呀。裴卷却一把拉住梦芷的手，不用，我心里有数。说着就拉着梦芷离开了人群，留下江心如站在原地，又气又恨，眼神里闪过一丝阴狠。自从生日那天过后，学校里开始传出一些不好的流言蜚语，说梦芷仗着是裴卷的女朋友，故意让江心如难堪之类的。梦芷听到这些话，心里很委屈，可又不知道该怎么解释。而裴卷呢，因为那些流言，担心梦芷心里不舒服，每天都形影不离地陪着她，上课帮她占座，下课就守在她身边。可梦芷却觉得这样反而让别人更有话说了。她对裴卷说：裴卷，你别老是跟着我了，这样别人会说得更难听的。裴卷却不以为然，我才不管别人说什么，我只要你不被影响就行。有一天，梦芷去图书馆借书，正好碰到林玉白也在。林玉白看到他，走上前阴阳怪气地说：哟，这不是梦芷吗？现在仗着有裴卷撑腰，连我这个老朋友都不放在眼里了呀。梦芷皱着眉头反驳：你别乱说，我没有。两人正说着，裴卷找了过来，看到他们站在一起，脸色顿时沉了下来。他走过去，直接把梦芷拉到身后，冷冷地看着林玉白：你又在这找什么事呢？林玉白冷笑一声：怎么还不许我和梦芷说句话了？裴卷，你可别太把自己当回事了。裴卷握紧了拳头，眼看就要动手，梦芷赶紧拉住他：裴卷，别冲动，我们走吧。裴卷瞪了林玉白一眼，拉着梦芷离开了图书馆，可心里却对梦芷和林玉白的相处有了一丝疙瘩。梦芷也察觉到裴卷的情绪不对，两人之间的气氛变得有些微妙又压抑。经过图书馆那事后，梦芷和裴卷之间的相处变得有些别扭，两人都各自心里藏着事，却又不知道怎么开口说清楚。直到有一次学校组织户外写生活动，梦芷和裴卷被分到了一组。一开始两人都沉默着，
只是各自画着眼前的风景。突然，裴娟打破了沉默：“孟芷，那天在图书馆，我不是故意要生气的，我就是看到你和他在一起，心里不太舒服，你别生我气好不好？”孟芷放下画笔，看着他，眼里满是无奈：“我也没生你气呀，只是不想因为这些事让大家都误会，而且我和林玉白真的没失魔的。”裴娟听了，心里的一块大石头落了地，她伸手握住孟芷的手：“我知道了，是我太小心眼了，以后我不会再随便误会你了。”孟芷看着裴娟认真的样子，脸微微一红：“其实我也不想和你闹别扭的，这段时间感觉心里怪怪的。”裴娟笑了，她凑近孟芷，在她额头上轻轻落下一吻：“那我们说好，以后不管遇到什么事都要坦诚相待，不能再让这些乱七八糟的事影响我们的感情了。”孟芷点了点头，两人相视一笑。这一刻，他们仿佛更加心意相通了。周围的同学看到他们和好如初，也都露出了会心的笑容，而那些流言蜚语也在他们的甜蜜氛围下渐渐消散了。随着相处的时间越来越长，孟芷和裴娟的感情也愈发深厚。裴娟会在周末带孟芷去看她喜欢的画展，孟芷也会陪着裴娟去参加她热爱的篮球比赛，两人成了校园里让人羡慕的一对。在一个夕阳西下的傍晚，裴娟和孟芷漫步在校园的小道上，天边的晚霞把他们的身影染得红彤彤的。裴娟突然停下脚步，认真地看着孟芷：“孟芷，你知道吗？我从没想过有一天会这么喜欢一个人。我希望以后的每一个生日都有你在我身边，每一个重要的时刻都能和你一起度过。”孟芷心里暖暖的，她笑着回应：“我也是呀，裴娟，我想和你一起经历好多好多美好的事呢。”